道真的很棒，吃得出来那个它就是用大火快炒过的那个感觉。叔叔要推荐一家，就是只要是喜欢吃拉面的在地内湖人都会知道的一家超高人气的三系拉面店。这家拉面店不仅高 CP， 吃到它还要靠点运气，基本上吃过人都会二房或三房，老板非常的低调，只要挑对时间还有机会可以免排队就直接进去吃哦。那今天有看到朋友就赶快跟叔叔一起来吃这家店哦，我们走吧 GO。这间人气拉面店距离捷运港前站约十分钟的路程，5:30准时开门。刚开门时，老板娘会出来一一询问人数，之后就采自助方式登记号码哦。我们今天拿到10号，然后我们大概是5:25到门，然后没有等多久就进来了，是因为它这边主打是那个炒料都会炒过的卤面，所以师傅就在等。那我们现在已经等了20分钟还没有拿到，我现在超期待，我可以赶快来。料蛮简单，它没有弄很多其他有的没，它只是弄一点点，然后还有一个温泉蛋，然后还有就是它的叉烧，我看看，它叉烧大概0.3、0.4公分吧，它面是那种细面那一种，然后很像一兰拉面那一种，还有搭配它大火快炒的这个豆芽菜，我超怀念这个味道。之前吃的时候让我印象深刻，但这次盐味好像少了点什么。不过接下来的味噌拉面跟叉烧饭完全反为一成哦。是，我上次点的是那个辣味，然后我想我这次换口味，我就点味噌来看看。先喝一下汤，我刚刚已经吃过面。味噌的那个炒的味道很好，味噌比较有那种大火快炒那种锅气。它的面都是那种蛮符合台湾人的喜欢口感的感觉，味噌我觉得很好吃，因为我们上次吃点味的时候，它的锅气非常重，让我们非常惊艳。可是这一次的盐味，它的那个锅气就没有这么重。因为反而是它的味噌，它的味道真的很棒，吃得出来那个它就是用大火快炒过的那个感觉。看豆芽菜还很清甜，还有我们最期待的那个就是它的叉烧饭。我上次没有吃到叉烧饭，那你讲叉烧饭为什么还在吃面？对，再喝一口汤，这好好喝。我最喜欢的美乃滋。它的叉烧饭算是碗很大，然后饭有点少，然后这一碗80块。我看它梅兰汁超美的，还有很多葱。叉烧饭的这个肉啊比较厚，而且里面还有一些就是只有油脂的部分，吃起来口感比较油。因为我记得它之前肉比较厚，然后这次才重新开油，我觉得它的肉好像变薄。梅奶汁啊，会让整个猪肉变得更滑。而且它那个酱汁啊，甜甜咸咸的。汤里面就是有瘦肉跟肥肉混在一起，然后都切成丁。饭不会太咸，因为它的酱是淋得刚刚好。每一家三个口味的拉面都很好吃，推荐必点味噌搭配叉烧饭，一不小心就会全部清盘了。希望大家喜欢今天的影片。最近不知道为什么一直在吃螺丝。三系拉面店。希望大家喜欢叔叔今天的介绍，喜欢我的朋友欢迎帮我订阅、按赞、分享哦。那我们下支影片见吧 ，Goodbye。